我们这个用蚯蚓粪做的一个无土栽培番茄，到现在为止啊，我个是1.8米，现在2米了。它这个空网这年还可以，已经到第8穗花了，6穗果8穗花了。如果正常情况下我们种番茄，就土壤栽培那方式种番茄，一般情况下在6穗花到7穗花的时候就开始打头了。啊，不然往上涨了，原因呢主要有2个。第一个原因呢，就是到我们这个吊蔓绳的位置了，在涨的情况下没有支撑了。再一个呢，你高的话人也够不着了，搬个凳子你劳动太麻烦了，这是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土壤栽培啊，土壤这个一个虫查问题，一个透气性问题等等多种原因呢，到这个番茄啊5、6穗发以后呢，这个根系就已经出现问题了。啊，很容易出现早衰，啊，即便你这个番茄啊死不了，但是呢，你挂上果以后呢，果啊商品性很差，有的根本就形成不了商品性，也卖不成钱。所以说，农户都会根据自己的经验，一般到6、7穗花的时候就打头，不让它长了。不让它长以后呢，集中养分供下面的果实成熟，然后果实采摘完以后呢，然后再换茬去种植，是这种方式。但是无土栽培这些花，你好比我们的番茄，现在已经8穗花了。8穗花以后呢，我们还会让它继续长。看看师傅这边，看见了没？这边的番茄呢，我们就已经开始落蔓了。落蔓的目的呢，就是说，让它矮一些以后继续往上长，不再打头。因为我们这个棚的番茄呢，是用蚯蚓粪种植的，初步计算呢，让它长到第12棚果，或者是第13棚果，到那时候结束，基本上就是8月份才结束。这个棚的番茄呢是在2月7号定植的，2月7号、3月7号、4月7号、5月7号、6月7号、7月7号、8月7号，也就是将近是6到7个月的一个生长周期，做到10到12棚果，是这样的一个，果棚数增加了以后，那么你这个番茄的产量是不是就增加了呢？这就是说通过无土栽培啊，提高产量的一个，比较实实在在的能看得见的一个方法。包括在我们这有时候那些学员就是回去以后干了个半年以后，就打电话就说这事儿了，就说只要你任何一个人你从事了无土栽培以后，他就像着迷一样，就是离不开无土栽培了。你再让去做土壤栽培，就已经感觉到没有任何意义了，因为无土栽培带来的确实不仅仅是产量的提升，还有品质的提升。